我看到有很多人公开谴责这件事情之后，还要被炮轰到出面道歉。我看到有一些艺人啊，对，就有些艺人讲说，哎呀，我怎么会这样？什么哈？因为被连结，你是在批评蔡总统跟蔡政府，谁可以批评蔡总统、蔡政府？不行，就要把他轰到你道歉为止。我是觉得哈，因为他们不跟我跟斌哥不一样，我们被网友出征是日常哈，然后每天早上起床要去刷牙一样，所以没什么感觉哈。要炮轰就来炮轰，你看猫的画面出来了。对，我是跟大家讲一句话了哈，很快的把我的想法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。有人讲说猪有出现猪瘟啊、口蹄疫啊，然后感染了我们整个产业什么哈？对，猫是猪吗？你吃猫吗？猫跟狗是陪伴人类的，它可以说是家人，它是你家里面的一份子，不太一样的。对，那么多的这些，你说，偷渡了那么多，那偷那么多，你按照我们现在法令标准，这点我知道，按照法令的标准是这样，按照法令标准，学生也不应该冲进立法院，立法院也不应该就这样终止那么久啊。因为当你觉得这个事你无法处理的时候，那么多的这一些动保团体也好，或者相关已经在奔走，你不要跟我讲钱呐。我要帮他检疫花多少钱？2000多万，然后他们还要怎么样？以后可能还有一个说法是说，这些偷渡人呢会偷偷的把他再认养回来，要拿去卖，再转卖。很简单，一句话讲完。如果我们加重买卖这些动物的这些刑责的话，那就没问题了，就不可以买卖嘛。人，你看到如果说你在那个偷渡的船的舢板下面看到有人啊，你们是走私来的，第二天全部销毁，有可能吗？好，那你说猫不是人，对，猫也不是猪啊，猫确实不是人，但猫也不是猪肉，它并不是我们食用的。那讲说，那你把猫提得太高了，为什么其他的鸟类、其他的动物，除了保育类以外都是销毁，你就不讲？可是我要说，毛小孩其实本来我们就是没有办法一视同仁啊，我们就是不一样嘛，它就是，所以就是你会有人跑去那边奔走，说我要帮那一批蛇或那一批猪。不会，而且通常猪会来的时候都已经不是猪了。但是就有人说了，这就因为可爱动物或是动物可爱，你就要帮它开后门吗？这不叫做可爱就开后门，这叫做想说，因为这个状况特别，所以你就要赶快出面去处理。何况我们的总统也是一个爱猫人士嘛，是，所以我并不是说现在法令这样规定这么做是错的。法令规定陈其中主委这样做，看起来是跟着法律的程序走，可是他完全没有考虑到法律之外的情理法嘛。你现在只有法而已，那你的理跟你的情呢？理包含了一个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快速？对，你可以在社会讨论以后，得到大家有共识以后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重点就在这里，就是你会让大家看，你会觉得很心痛。这个跟蔡总统要不要继续让民进党2024连任什么，其实无关的。可是我就看到很多人，他是下意识的跳起来以后，护卫军就出来了。我甚至怀疑，在网络上面一直讲说杀得好、杀得对，不然要怎么办的人，他到底是真的对这个议题有一个明确的看法，还是被动员出来的网军？我都很怀疑啊。他可能是被指示现在出来，所有认为这个事情是错的人，你要赶快去压制他。他有300个留言，你就要500留言压过他，让他晋升，让他进口，让他不敢再讲话。其实很简单的，就是这种事情。好，我就讲完。第一个，不应该再有走私，走私就是重罚。你看那个船长是这样，6万元就交保了嘛。对啊。那当然就是我没给啊，我下次再来啊，我下个月再来，6万块。但你今天为什么会是这样呢？好，那就修法，立法委员不要再装死了，你赶快去处理。第二个，现在的法令是这样，可是因为这个量太大了，对。不是5只是154只对不对？154只的话，你应该要想办法让他们能够不要集体的被屠杀，一下子就全部把他们干嘛 terminate， 全部终结他们的生命。这个对有养猫的人来讲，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的啦。那我已经讲了哈，我们现在法令是这样，就像每一个法令是为了人的需求，我们现在已经遇到这个状况了，然后法令是如此，你不要急在2天之内把他们全部销毁嘛。你要讲销毁多残忍，你可以寻求社会的共识，行政院长、总统都可以出来想想这事情怎么处理嘛。他确实，我还是那一句话哈，他虽然不是人，可是他也绝对不是食用的肉品，他也不是一般的动物。保育类动物那站在那个需求，有的人还觉得保育类动物我还没感情呢。可是家里面有养猫的人，我跟大家讲哈，我们现在台湾的猫犬数已经有到287万了，所以其实几乎没几个家庭家里面就会有猫或者是狗。对，我们家养狗。对，那所以你这种时候，你看到大量的屠杀的这件事情，受不了的啦。就觉得说，到底这个政府有没有去想过，猫跟狗其实基本上跟一般的你所谓的这些食用的牛、猪、鸡，那是完全不一样的。
不可以这样子拿来做比较的。其实，如果石虎它同样也是属于猫科的，它其实就算走私，它还是可以逃过一劫的吧？伟汉，我先跟大家讲哈，你去提口蹄疫，你去提那个可能会影响我们的猪肉产业，对，去提像是以前有那个什么福寿螺还是什么影响我们的生态，那些东西都可以拿来做参考。不过我还是讲一句，我们今天面对的并不是一个食物链，并不是一个会影响我们的生态。我们就假设，因为这154只猫现在目前被安乐死哈，所谓的人道销毁，我倒不觉得有什么人道的，看起来蛮不人道的。他们被安乐死之后，已经被安乐死了。你倒回来看，如果他们这154只猫目前都还在的话，会怎样？你可以试图去问，包含了卫福部长跟农委会主委，如果这154只猫没有被杀的话，他们会怎么样？台湾将会产生一个猫界的浩劫嘛？如果说你很确定这件事情，你要说服大家啊，他们将会使得台湾的猫全部都会被感染什么样的疾病吗？然后你都不做检疫吗？先前也有出现过像这样的状况，在船上也有走私看到有猫，可是只有一只，结果最后怎么样？最后就把它检疫以后，然后就跑去那个动检所去了，因为他把它认定说它不是走私啊，它是船长的猫，你怎么认定？你有去问船长吗？那船长讲说，我这154只都是我的，那也可以不要杀吗？所以其实你今天所有屠杀他们的理由，你要拿来说服国人。不一定是说服养猫的人，养猫的人，我今天公姐看拍谁也不会接受的啦。有养猫的人，不管你再好的理由，他们看了以后，猫是家人你知道吗？是家人。我们去拍全家福的照的时候，一定带猫带狗的啊。对啊，对不对？我的3个小孩跟猫，所以我的猫叫黄小弟啊，是我们家第4个小孩啊。我的狗叫马小弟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所以其实就是说，那今天讲这个好，我们把这个议题稍微切割一下。不要说因为这个事情你觉得不对，然后我觉得不对以后骂到的是蔡总统不行啊，蔡总统天大地大，蔡主席最大这是蔡英文，这是蔡英文，然后你就反过来去骂那一些认为这事情不妥的人。如果现在总统是马英九，他一次杀154只猫，你 O 不 OK 啦？如果现在总统是马英九，他杀了以后，你会跑出来讲说就是应该这样，不然台湾就会陷入浩劫的。中国来的不行，好戏，你会不会这样讲？然后说马英九做得好。如果你很确定你会这样讲，你也想过了。这就是任何觉得说哇猫怎么一下子被屠杀154，好可惜的，你都会去骂他，然后跟他讲说马总统做的是对的，马政府做的是对的，不杀不行，非杀不可。如果你很确定，你不管总统是蓝是绿或是任何政治的频谱，你都是觉得154只猫走私的情况之下应该集体屠杀，那你就坚持你的看法，你尚且就坚持你的看法，在你自己脸书写就好了，不要去出征别人。不要去那一些家里有养猫或是对这个事情很舍不得的人，他说为什么会这样？他有叫蔡英文下台，或是蔡总统会因此下台吗？下次选举那还很久今天就针对一件事情，大家觉得说猫，我们今天要讨论其实是2个议题一个是这个事情到底该怎么做，对，另外一个是当已经发生这个事情之后，有所有对这事情发出感叹之声的人，为什么被大量的网军给攻破你的网站，叫你道歉？逼到你非出来道歉不可，我是觉得后者让我觉得更离谱啊！现在台湾没有言论自由，对不对？我今天就是喜欢就这样讲嘛。那今天要打高端人，难道我跟斌哥2个人每天我们也不上节目这边打高端，我去骂他说你为什么打高端？去骂他说你没有这，你爱打就去打嘛。你今天对这个事情你觉得你很舍不得，你就说你舍不得，舍不得不行舍不得的人还要被人家骂说你为什么你凭什么舍不得？你知道这会害我们台湾怎么样？狂犬病什么？你这里自己写就好了，够了。好，小帮手们不用到处去出征，你没有大到要别人都听你的。这个事情大家可以有不同的看法的。那我的看法就是跟大家讲，按照法令来讲，我们政府似乎做了不得不的选择，可是这事情必须被立刻的去处理，包含了走私猫跟犬的这个事情，要非常非常重的重罚，不可以再有这个事情发生了。立刻订阅中天电视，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。中天新闻不会消失，只会更强大。